这只貌似是花精灵，应该不是附近的，是从哪里来的呢？你们是抓不到我的，妖！不是我，这次先放过你们。到底是来干啥的呀？不许乱吃东西哦，只能吃木头，知道吗？天明珠的事果然已经传开了，网站里已经公布了。是啊，里面都是妖精哦，普通人是进不去的。融入人类世界的妖精有很多呢，这里也只是其中一小部分。人类社会对妖精的影响还是非常大的，论坛是封闭式的，注册用户有3000左右，但相当活跃。你看这里，天明珠任务被完成了。这帖子是老君自己发的。这是规矩，誓言任务在妖精界还是很出名的，也衍生出了很多资料书。是啊，因为主体书太复杂了。你看，老君不更新之后，就有人结集出版了。不算资料书的誓言录一共12本，也被称为12集。有很多人关注着这个动向，知道我的意思吗？没错，毕竟比去老君那儿简单多了。这不是昨晚的花精灵吗？你到底是来干什么的？废话少说，要杀就杀。哦，大师饶命。我在帮朋友找药，感应到这里有特殊灵智波动就来了。很难得的能力呢。这是什么？我叫粉末，是一只可爱的花精灵，对人类无害的。不用怕了，我们也是妖精。早说嘛，我是人类哟。你好，我是可爱的花精灵。你的朋友怎么了？他病了，一直昏迷不醒。所以你才找到这里。嗯，是这样啊。不过你感应到的东西并不能治病呢，你带我去看看你的朋友吧，我看看能不能帮上忙。真的吗？凌风山，原来走了这么远，难怪没见过你。那你找到什么了吗？一株虚莲草。好，应该没什么用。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吧。精灵楼，这附近居然有这么大的精灵。玲珑负重有限，小白就在家里等吧，我们治好就回来。那要把比丢关笼子里吗？不用了吧，比丢君要听话哦。麻烦你了，小龙。昏迷1个月了，他也是花精灵吗？他是树精灵。精灵为什么会有这么长时间的昏迷呢？不应该啊。到了，就是那里。七果，这边。小龙就先回去吧，等完事了还要麻烦你哦。哇，好热闹啊。怎么样了？啊，快把它搬出来！
那里。七哥，你没事啊？他的体内有两个灵魂，其中有一个非常弱，而另一个明显不属于这个身体。什么意思？他也许已经不是你的老婆了。把话说完！七哥到底怎么了？我也不太确定。快出去！巨灵阵！不见了！弄出这么大阵势，就这么走了？不会吧？什么情况？